事。属鼠的人避免因心情低落而对情人不耐烦，属牛的人做足功课主动出击将有好收获，属虎的人作息不正常当心皮肤状况不佳，属兔的人个人情绪低落小心影响工作表现，属龙的人为工作与家庭奔波让你身心俱疲，属蛇的人质疑对方对你的感情容易导致争吵，属马的人先拟定好计划及目标能增加效率，属羊的人工作量暴增体力不堪负荷要多休息，属猴的人多了解自己增加自信才有好桃花，属鸡的人职场有贵人相助要把握机会，属狗的人代谢不佳当心下半身水肿，属猪的人规划两人的小旅行让感情更紧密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